大家好，我是张老师文文。今天我带大家认识一种新的植物，这种植物呢叫十二茄。那么由于它的这个果子呢长得特别像古代时候的那种纽扣，所以呢它又叫纽扣子。那么今天我们就一起来认识一下这种植物吧。这个就是十二茄了。十二茄嘛，顾名呢就是茄科的植物。那么它呢又被称为这个红丝线、野花、毛辣椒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些性状鉴别特征。首先呢，它全株的话都会密皮的这些柔毛，特别是嫩的地方就更多了。然后它的茎呢，在下半部分是不怎么有分支的，是一整条。然后呢，在中上部分呢会有挺多的分支。它的叶子呢是这种单叶互生的。然后呢，在上半部分的叶子呢，通常会有2枚这样子聚生在一起，一个大一个小。然后叶片呢，的边缘呢是全圆的，叶子的表面呢有很多的柔毛。这种叶子的形状呢是卵形或者是椭圆状卵形的。这个叶子啊揉烂了，然后呢放在开水里面煮，就会有红色的线条出现。煮久了就整锅水的就会变成红色，所以呢它又叫这个红丝线，这个名字就是这么得来的。它的花呢是这种白色的，然后呢有5个花瓣。它的果实呢是这种棒状的，没成熟的时候是这种绿色的，成熟了就会变成这种红色的。它呢一般呢有10个花萼片，所以呢它叫十二茄，名字就是这么得来的。那么这个十二茄呢，它的性味是涩凉的，具有一个清热解毒，还有化痰止咳的功效。十二茄可用于虚劳咳嗽，用这个十二茄全草，然后呢配伍一定量的鱼腥草和麦冬，然后呢搭配这个瘦猪肉一起水煎服，那么它也是有一定的效果的。那么除此之外呢，这个十二茄呢还可用于疔疮、红肿、毒蛇咬伤以及跌打损伤。一般呢是用这个十二茄这个叶子，然后呢捣成蓉外敷即可。在这个传统应用里面呢，这个十二茄还可用于这个狂犬病，用的是它的新鲜植株，然后切碎了炒到黄色，再放这个酒呢一起煮沸，然后呢酒和药汁呢就内服，药渣呢就用来擦伤口。据说呢也是有一定的效果的。不知道我的粉丝里面有没有这个广州台山的朋友？据说呢台山本地人呢会用这个十二茄剁碎了，然后拌上这个猪肉，它腌出了这个猪肉啊特别的香，然后呢味道呢也特别的好，而且呢是台山最正宗的这个粽子。十二茄除了药用以外，由于呢它煮过之后会变成深红色的，所以呢人们又利用它这个特性呢拿来做这个食物的染料。那么以上呢就关于这个十二茄的一些简单的介绍了。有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千万不要忘了给我点赞和关注哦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